是接下来真的是一个命运的锁链，到底什么样一个命运的锁链，真的很奇怪。P4 实验室曾经在18年前，我们最后一位 SARS 的染疫者，这位詹先生，他染疫了，他现在在中研院上班，他居然是这位确诊女性的主管，而10天前他也离职了，怎么回事？我必须说，一开始看到这个。助理的主管的名字，我想说，这名字好熟悉哦，为什么会对这个名字这么熟悉？一想说姓詹，他不就是2003年台湾最后一个 SARS 感染者吗？那当时其实他是在 P4 实验室，是比现在这个实验室安全层级更高的一层实验室。那当时他正在执行相关 SARS 的研究，那可能最后其实已经做完，他是在清理那个消毒程序的时候就不小心触碰到病源，所以他发病了。其实他发病后来也住院之后，其实在他身上还是留下一些肺纤维化的后遗症。但是他什么时候进到中研院？大家现在知道国内有10几家 P3 实验室，可是之前并没有这么多的 P3 实验室，所以他非常需要熟悉这样实验室操作的人才去，所以他就延染了我们詹中校，当时中校后来应该是上校毕业就过去，退役，然后就过去，所以他就开始在这边。那最有意思是什么？因为当时呢，前院长看中的是，我们詹上校在这方面的，他非常熟悉这些实验室的操作，所以延染他去。所以在去年，因为去年开始。COVID-19 来台湾了，那个时候我们所有的研究都动起来了，不论是要做疫苗的，要做检验试剂的，要做什么东西药物的有效性的，全部都需要 P3 实验室啊，你知道吗？中研院这2、3 P3 实验室是炙手可热啊。对于一般民间公司而言，我怎么可能有 P3？ 我就是到处去找人做。你记不记得那个时候联雅生技？联雅生技那个老板王董不是说他当时还要求人家，因为没有地方可以帮他们做实验，所以你就知道在这2年期间。P3 有多热门，热门到有时候排程都需要靠一些方法才能排进去。所以我猜上校这样的人，他其实说实在他的技术层面是非常好的，然后呢他在这段期间管理这个应该也是，如果大家都想要排进来的话，应该也是有一些我觉得难免有一些迷感或干嘛，所以他其实8月就申请退休了。所以他8月就申请退休了。所以事发之前其实他就申请了，他已经申请退休，只是他生效日是12月1号生效。所以你知道人之间，大家待过职场就知道，当原本的主管要走，然后后面的主管到底是谁？这种权力的真空时期最容易发生这种相关的这些事情。那刚刚好这个女助理她发生事情就是在这个之后。那这个之后说一句实在话，其实他们当时啊，她八月提离职对不对？她八月退休，她八月提退休，对，她的退休日是12月1号，然后她是10月15、11月19被老虎咬，然后。那被咬可能跟他染疫是没关系，是现在还不知道，对，应该是没关，对，然后到了12月3要离职，所以你记不记得在 PT 的报挂文就会说，那是谁没有被老鼠咬过？啊，老鼠咬有必要这样吗？会感染吗？其实科批本来要说法是说。因为这一支病毒，老实说，它比较喜欢的区域还是这个上呼吸道的地方，所以它直接被咬，透过这个血，透过这边的表皮什么，它确实不是它喜欢的环境，所以动物传给人应该也是呼吸道传比较有可能，真的直接咬真的很低啊。事实也证明，确实啊，你就被伽马跟阿法咬，你就得了 Delta， 所以他们现在要做的事情，其实是真的，就像刚才院长讲的，他们其实必须去回放。这个女生她在当时操作，后来程序照到底一个好的实验室，她都是有相关的录影的，所以她要去回放他们到时候哪个动作出了问题。可是更妙的是，如果刚才以林医师讲，她说不定11月26的咳嗽根本不是她真正的发病，而是更晚的话，她12月3号就离职了，那她是什么时候接触到病毒？然后惨的是，他是因为相关霸凌事件，他的那个他12月7号还去开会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台湾最幸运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12月2号到6号之间，在台北南港展览馆有一个台湾几乎所有最顶级的医学中心，所有的人都去参加的叫做台湾的医疗科技展。其中包括中研院很多人都去。如果他们任何一些人去了，你想想看，那是全部。台湾所有的医学中心的院长几乎都去了哟。你要知道哦，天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幸运的是，居然那些人都没有跟他的有交集，这是一件幸运。可是我觉得我们要做的是，我们不能靠幸运，就后续就是，我觉得他们说，SOP 有没有问题？好。